前往七夕节的那些爆笑名场面，七夕节的你表白成功了吗？ Top 一，汪汪队汪汪队，单身才最浪漫，不管大小情侣我们都才赞，汪汪单身小队永远不恋爱，阿西阿奇小花二哈老花绝不恋爱，汪汪队。哎，女神回我消息了，哎喂，宝贝儿你在哪儿呢？牛批。Top 二，当我暗示男朋友，快七夕了，老公，我想买个包。你去找个老公给你买啊。你什么意思？疯了吗？不是，我开玩笑的，老婆。你要是没疯，你怎么能想到这么好的办法？你干嘛去啊？哎，别别别别别！Top 3，我们是女朋友为你点的七夕青蛙，呱呱呱呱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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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祝你七夕节呱呱。Top 四，这些话在我心里憋了很久了，在今天这个特殊的日子里，我一定要跟你说。微博五四，今天疯狂星期四，你二逼是吧？没钱，走了。真的，先回答我一个问题好吗？这个问题已经困扰了我好久，或许只有你能帮我解答。你问吧。他们说摇头这个灯会灭，我脑浆怎么摇匀了还是灭不了？你知道怎么弄吗？他不。好不容易见一次，你居然还迟到，不要再跟我找借口说你上了大号。你以为我赶来这里不用提前报告，核酸48个小时老子做了两套。你经常晚上联系不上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异地恋的时候肯定有妹妹对你吹口哨。我们这里一到晚上就没有 WiFi 信号，我都用的流量看你直播卖错你一宝。你有没有给我准备礼物？你没有穿我喜欢的衣服。你放牛路上美女那么多，你好幸福。你的男粉那么多，我也是一整个大吃醋。分手分手了吧，别过了啦，我招前人啦，再见好吧。好朋友，我来我来，错了，亲爱的，今天太冷，来晚了。怎么手是空的？七夕你就空手来？怎么可能？我就知道有惊喜。亲爱的，今天快了。这么好，我有你，今天得等人走到这几天。这一波太狂了，我真不知道我怎么看上你的，那还不是因为我的亮呢？你哪里亮？快点快点，快快快快快，快快快快！女人太随意。七七复七七，一起过七夕。我谁要跟你过七夕啊？讨厌！小可爱，哪里跑？宝宝，你怎么收了钱就不理我了呀？别舔了，别舔了，再舔下去早晚会把自己舔死的。我女神回我消息了，我女神回我消息了。为什么他就是不和我在一起呀、啊？没关系啊，我这里有一根月老开过光的红绳，你抓这头他抓那头，这样你们就能在一起永远都不分开了。真的吗？给我。爷们儿